我们的故事从您开始，我们用您的视线、您的心灵看世界，专注于您的经验，并且深入地思考您需要的是什么，并为您导出解决方案。为了耕耘富饶的未来，为了更便利的生活，为了成为可信赖的强大力量，为了超越现实界限的超连接时代，我们一刻也不会停止思考。让我们的解决方案成为您的未来。Leading solution for you. LS Mtron。 为了您向前奔跑，从未走过的新路。因机械事业和部品事业的大胆挑战，以及无论何时都与客户在一起，从而使我们成长。在农业机械和注塑机械领域巩固技术内涵，实现轨道国产化。向曾经不毛之地的电子部品领域扩张的产业机械尖端部品跨国企业 LS Mtron， 已在各事业领域积累的竞争力引领着世界市场，与您一起走向新的路程。用我们的方案开启您的明天。1977年开始拖拉机事业后，不局限于大韩民国，走向引领全球农机产业的 LS Mtron， 为了满足更多客户的需求，我们不断发展壮大。以年产拖拉机3万台以上的韩国全州工厂为中心，在美国、巴西、中国构建了生产及销售基地，通过全球40多个国家的500多个销售网络，成为服务全球的综合性农机企业。以世界公认的技术为基础，与全球农机企业建立长期的合作关系，供应拖拉机产品，向世界推出多方面的农业创新技术。拖拉机自主作业技术 LS SmartTrack 不仅缩短了耕作时间，而且进一步提高了生产效率。iTractor 利用车载信息系统技术的远程管理服务，可全程监控农机作业现场和拖拉机自身状态，让客户随时随地掌握拖拉机的状态，快速进行维护。LS Mtron 构建了强大的阵容，从差别化设计和便利性的20马力 Hobby Farmer 用复合拖拉机，到大马力拥有便利操控性的100马力以上的农用拖拉机。而且 LS Mtron 不局限于拖拉机，正在开发最高水平的发动机和农机具。以长期经验积累的数据库为基础， LS Mtron 再次跳跃为农机创新企业，用综合性方案让您的生产丰富多彩，耕耘您的未来。Leading solution for you. LS Mtron。